马祖慈悲，大家好。有位同学来问我说，家里要换瓦斯炉，要如何来选个好路子？换瓦斯炉选个好路子，这个问题N3呢，个人觉得就是选路子。比如说呢，我们呢开工，开工就是过年春节过后，公司开始要营业，要有开工开工。那要不要选个时辰啊？这类选路子，结婚选时辰。在一般我们的习惯，我们都就换农民历，看到红的，我们这就有吉利啊，那一天来选啊。所以不管是结婚啊，还要做什么啊，比较有在意的人呢，就会看红民历，适合搬家啊，适合破土啦，适合换那个安全啦，什么我们都会来看这个路子。那来看那个农民历啊，那一过年拜妈祖拜这么久，那经历这么久啊，过年找出呢我的一个习惯，妈祖信徒可以养成一种习惯，因为我们的宗教每个宗教的不同，那必有比如宗教的华，那我们呢是常常用卦杯啊来问妈祖。像这种事情比较天的啊，天就是所谓呢看不到了，大自然的这种规律。那很多学问呢，什么时候要栽种啊，什么时候要收割，都是是我们十二个节气呢都有在谈这些东西。那些太复杂的，我们就看农民历。那不然就是来请问呢神明。那既然我们有个妈妈，一个很好的顾问，那我常常讲，我也懒得去换她。选路子，我把选好方便我们的路子，该礼拜六礼拜天的啊，什么时辰比较方便来举行，个人的方便，然后这个时间呢才来把杯来问妈祖，妈祖才说 OK， 我就安心的就去做了，就去做了。当然我在选这个路子的时候稍微换一下农民历啊，看刚好也适合我要的，那如果是黑的不适合，刚好我想要，我也会去来问妈祖。因为在我经历当中有一个人选看到的路子，那妈祖帮他选的是我们的农民历呢，选的都是什么大凶，那一天大凶，妈祖就是三杯宰灾，很稳的告诉我今天去开刀，那一天刚好没有人开刀，因为大凶大部分人不敢去开刀，又刚好是礼拜天，那选的跟他就是 A 医生就在礼拜天想办法在那一天开，他是个大企业家，那开得很顺利。那后来我们问了马祖呢，马祖宝贝问我，马祖说我们人看的这个农民历是我们后天的，他马祖看的是先天的啊，所以从此以后呢，故呢感觉什么事都问了马祖以后我们才能安心，因为我们相信马祖啊，他是我的妈妈，会照顾我，从此只能照顾我，而且他有那个灵力，我也相信他，他会一定会来照顾我们，我们都叫他妈祖妈妈，所以宝贝为准。所以很多的学生啊，或者好朋友啊，如果看好日子行不行，我说你去宝贝问妈祖，那你换瓦斯炉，你自己换一换，你自己心里有挂碍，相信农民历，那你就换一换啊，不然很简单啊，你觉得这个换瓦斯炉很重要，造神啊很重要啊，那你可以路子选一选，那马祖帮你挑一个路子，沙杯宰宰，你就安心的没有挂碍了啊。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去选路子啊，不要那么样的所谓挂碍那一些。那如果说你真的挂碍，那你就选个路子嘛啊，绑个杯，因为我们是马祖的宗教，我们直接跟马祖那什么沟通，相信马祖伯，信愿行，对不对？这个相信呢就有一个力量，那自然马祖有灵会帮你，这个路子好啊。那我讲这边题外的话，很多人呢都选好路子去结婚，可是你看看台湾的婚姻离婚率多高啊，所以这些东西不是只有选路子来决定，还有很多很多地方要去经营，要去努力的啊，不是一个路子可以决定啊一切啊，不是。可是呢，我们如果心里有挂碍，还是挑个好路子给专家挑个好路子。我们有信仰妈祖，就有个好处的。还没带其他猛专家，妈祖呢有道华，
他在世的时候写的贤为妙法，他都懂，他知道先天后天的。那我们就请问他，很恭敬马祖妈妈，请他帮忙挑个路子，写好我们方便的路子。然后他说，宗教不是带给我们乖，带给我们麻烦，他说带给我们喜悦，带给我们的安全感的。所以大家对宗教不要太迷疑，这样什么事都麻烦，那么麻烦干什么？你可以随便挑个路子，在决定时候自己挑哪个路子比较好。然后如果不放心，在把结杯里，马祖妈妈说 OK， 立得安呐、啊。以上是顾问的回答，感恩大家，谢谢大家，马祖慈悲。